有人说开手动挡就是一尾球，要不然98%的人都已经选择了自动挡，你剩下2%的人，他们到底在坚持着什么？曾经占据半壁江山的手动挡，如今市场份额只剩下2%。像什么高尔夫、思域这些经典的车型呢，有人都说已经停产了手动挡，真假不详。有人说开手动挡是因为喜欢那种感觉，还有人嘲笑说自动挡设计的初衷就是给那些残疾人发明的，说啥的都有。但当你看到有人在这个盘山公路行云流水般的这种降档补油啊，听到发动机精准匹配的这种声浪啊，你就会明白有些东西啊，它跟钱没有关系。这是对驾驶乐趣纯粹的一种执着，更是对直接掌控阵地的坚守。开手动挡的人呢，无非就图以下这3样，都是自动挡永远没法给予你的这种欢乐。第一点，车完全听你指挥，换挡的时候呢，你说了算，这才叫真正做到人车合一，车随意动。第二呢，省心省油，维修保养它都便宜。第三就是机械结构简单可靠，关键时刻它不给你掉链子。当然了，也有让人头疼的时候，你比如说一不小心上演熄火溜车，就这种尴尬。但是真正爱手动挡的人，早已经把这些缺点当成了荣誉的勋章和开车路上的某种调味剂。他们的右手你握着档杆，感受着引擎呼吸的节奏声，左脚呢精准控制着油离配合的每一个动作，这就是对内燃机时代的一个倾诉。每一次降档补油超车都是对自动挡驾驶的反抗。当99%的人他选择了被科技驯化了的那种交通工具之时，总有那么1%的顽固分子，他依然守护着原始的这种驾驶记忆，以及那份爽的要死的这种操控感，无以伦比。